眼神，我们要在这个寒冷的冬天邀请到一位我们等他等了非常久，我们很想他，有没有想他？有。来，我说来敲门，韩先生，来敲门，韩先生，来敲门，韩先生。现在呢，我们用最热情的掌声以及欢呼声，欢迎我们的韩国瑜。 谢谢，哇，各位好朋友，谢谢，谢谢，好久不见，大家好，谢谢，谢谢所有的到场的，来自台湾各地所有。 到场的所有的好朋友、所有的兄弟姐妹，以及今天我们书中的12位男主角跟女主角，以及我们可爱活泼的司仪，幕后的工作团队，还有我母亲，在这里祝福大家新年快乐！大家好，新年快乐！哇，谢谢将近。 2年的时间，没有在这么大型的场合跟大家面对面，谢谢，谢谢。大家都爱韩先生的，都丢丢。谢谢。将近2年的时间，很多人说今天新书发表，有没有请一些？ 台面上的政治人物，我说我没有邀请。今天真正的主角是我们在场这12位平凡的小人物，但是做出非常伟大的故事，而且一直不停的在做，请大家掌声鼓励一下，好不好？谢谢大家的热情掌声，给我们这12道小小的微光，台湾的每一个人，现场的在座的每一个人，我们大家都来当韩先生的小微光，大家好不好？谢谢，来我用，非常感谢，所以我今天谢谢，抱持着感恩的心、祝福的心与打气的心。我想我们今天既然又是过年。 大家这么快乐，也有高雄、台南、台中、花莲的朋友来现场，还有我们台北地区，我们先唱一首歌好不好？哦，这首歌是我们每一个人都会唱，就是我们当好朋友见面，带来无限的欢乐。这条歌叫《当我们同在一起》，好不好？好，我先来。